当地时间2月28号，美国商务部宣布启动总额达390亿美元的芯片制造与研究补贴申请程序，3月底开始接受申请，6月底截止。根据去年实施的芯片与科学法案，接受补贴的企业还将得到25%的投资税收抵扣，补贴总额约520亿美元。按照细则，美方补贴政策还企图将半导体产业链绑定在美国本土，要求相关企业必须致力于在美国半导体产业进行投资，在美国建造研发设施，必须承诺使用美国生产的钢、铁与建筑材料等。美国商务部长雷蒙多表示，细则的申请条件可能会比许多企业最初预计的难一些。Our vision at the end of this initiative is to make it so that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is the only country in the world where every company capable of producing leading-edge chips will have a significant R&D and high-volume manufacturing presence in our country. 实际上，拜登执政后继续推进特朗普定下的制造业回流政策。按照美国政府构想，在2030年底前，世界上最先进的芯片必须在美国本土设计和制造。为此，美国商务部已经规划了至少2个新的大规模半导体制造产业集群，其中一处在亚利桑那州，英特尔和台积电等公司在当地都投资了厂房。从这些细则来看的话，拜登政府的目的是非常明确的。当前全球代表着就是芯片产能的最先进的这部分的制造业的话，它是希望能够将这些产业链转移到美国，并且一定要在美国进行这样的实际的生产运营，来弥补美国自身在这个先进芯片制造业这一方面的空白也好，或者说不足也好。美国为了将全球先进半导体制造业归拢于美国本土，采取了多种胁迫政策。去年下半年以来，美方施压日本、荷兰等半导体设备出口大国，要求他们加入美方制定的对华技术禁运措施。但彭博社引用资料显示，若停止向中国销售光刻机等产品，荷兰阿斯麦的销售额将减少5%至10%，而美国企业应用材料公司则将丢失25%至30%的销售额。外界还注意到，2月16号，美国主导的芯片四方联盟在台北开会。这一联盟的成员除了美国之外，还包括日本、韩国和中国台湾地区，宣称是一个芯片制造业的产业联盟。会后，台当局透露，这次会议由美方推动，规模不大，讨论了芯片产供链的早期预警机制。美方要求将芯片制造的前端材料和后端需求都纳入这一早期预警机制。观察指出，这与去年美方强制要求日韩和台湾地区企业分享客户订单信息如出一辙。实际上是要窃取企业的商业机密。有韩国媒体用苦不堪言来形容芯片四方联盟的运作。实际上，日本政府也多次以需要向企业征求意见为由，拒绝进一步配合美方要求。事实上，芯片四方联盟去年8月宣布成立，9月首次开会，但到了11月份，就有日本媒体爆出这一联盟彻底破裂的消息。日本产经新闻指出，美方企图用芯片四方联盟来将先进半导体产业链搬到美国，但这也启发了其他成员，例如日本政府也开始挖墙脚，加大了与台积电等的合作。台湾企业也在这方面吃了哑巴亏。美国《纽约时报》近日报道称，台积电在美国亚利桑那州的厂房建设正面临挑战。在上月的财报电话会议上，台积电高层抱怨，受人力开支、许可证、合规性和通货膨胀的影响，美国的建筑成本至少是台湾的4倍。还有承包商透露，实际上成本高达台湾的10倍。建筑承包商中鼎集团董事长杨宗兴表示，当他们就当地工地提供建设报价时，台积电回答是：“你疯了吗？你拿了美国的这个资助，这个钱不是说你拿了就拿了。”很明显的，从这新的实施细则来看的话，台积电无疑它会是丧失一部分企业自主的运营权的。而且，由于这个细则还没有完全的制定出来，到底这个超额利润怎么样去计算它？那我觉得话，台积电未来的话，它还是要承担一定的风险的。好，相关话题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管瑶，管先生你好。美国商务部公布芯片法案细则，规定拿到美方政府资助的企业10年内不得对华投资。那您对此怎么看？好的，主持人。那么，美国芯片与科学法案呢，去年已经有国会通过，拜登签字实施。那么被明确作为是拜登政府对华
强化全面竞争的主要手段之一。尤其呢，在芯片、人工智能等等高科技领域，美方强行推进对华脱钩断链，搞所谓高科技封堵。那么这份法案呢，也是主要的抓手之一。商务部周二最新公布的细则规划，名叫做 Chips for America， 也就是所谓的美国芯片计划。说白了，就是芯片法案确认的投向芯片产业的500多亿美元的直接资助、联邦贷款和贷款等等。这个钱呢，政府怎么花，业界怎么来领？方案由商务部主导发布，所以我们看到商务部长雷蒙多这2天都在密集的接受媒体采访，在鼓吹造势。除了常规电视访谈之外，他还频频接受网媒雅虎财经、华人的邮报知名国际事务专栏作家伊格纳修斯的访问，逐渐对美国芯片计划全媒体营销的重视与投入。那么就计划本身而言呢，主要目标不外是2个，其一，推动芯片产业链回流，限制外国依赖；那么其二，就是强化对华设限。值得我们注意的是，雷蒙多他在接受媒体采访时反复强调，美国芯片计划不仅是产业行为，也是一项最重要的国家安全举措。他的潜台词再明确不过，美国政府对芯片产业的投资推动以及各种产业限制等等，不仅仅是基于产业逻辑、经济逻辑在做，同样也是基于国安逻辑。当然了，美方这样一种逻辑乃至在执行层面的系统性的推进，实际上在去年白宫公布的国家安全战略报告中都有毫不掩饰的明确的表述。所以这也就意味着，尽管拜登在与中国最高领导人当面或者是电话沟通时多次重申，美方无意对华打新冷战，无意对华搞全面围堵，但是呢，至少在芯片、在人工智能等等高科技领域，美方主导的对华芯片战、科技战是在持续加码升级的。美方推动的脱钩断链、产业链、供应链议程的安全化、武器化，实际上也在加速的推进中。当然了，在此过程中，美方所谓的美国芯片计划一定也会受到各种反弹与反噬。那么在您看来，美国芯片计划会受到怎样的反弹与反噬呢？眼前的例子就是全球芯片产业链的这个王者台积电公司的遭遇。众所周知，台积电已经一直数百亿美元在亚利桑那州升级扩建新厂，未来呢将会在美国本土生产最尖端、最先进制程的芯片。这呢已经被视作是美国芯片计划的头号成果。当初新厂开工建设，那总统拜登以及商务部长雷蒙多都曾带着本土芯片产业上下游的一群巨头前去捧场。那么如此一个样板工程，有政客的加持，有政策的扶持，貌似应该花坛锦簇、顺风顺水，是不是？但是就在上周，《纽约时报》刊出一篇相当震撼的重磅调查报道，指台积电在美项目尽管被视作美国迈向更加自主科技未来的核心工程，但是呢，却在台积电公司的内部在遭遇灵魂拷问。台积电内部人在质疑这个耗资400亿美元的大白象，无论从商业竞争、成本考量、资源配置，乃至潜在的文化冲突指标来看，都是极其糟糕的一个商业决策。美报就称这是对11名台积电内部员工的一个采访结论。当然了，鉴于采访周期，我估计这些员工向美国报章在吐槽时，应该还没有看到拜登总统放言所谓毁灭台积电储备方案的这个媒体人爆料，否则的话，那么质疑声只怕会更加强烈。那么这样一种反弹与反噬很容易理解，最关键的就是所谓产业逻辑和安全逻辑的张力与冲突。美方为什么要拿毁灭台积电说事儿呢？这就是基于安全逻辑，得不到就得毁灭它，因为不能容忍台积电最终被中方控制，哪怕毁灭行动会给全球产业链带来灭顶之灾。拜登被著名调查记者赫什爆料，下令炸毁北溪海底天然气的管道，那么不也是这个战争逻辑在完全压倒经济考量吗？美方不惜以2战后最大规模、经济代价最惨重的基建攻击行动，来彻底锁死德国在俄乌冲突上的立场。所以在我看来，美国芯片计划在强行推进时，它始终面对着双重挑战与压力。首先是对经济与产业规律的挑战与压力，比如台积电美国项目正在遭遇到的内部质疑；其次，美国与它主导的芯片产业联盟其他成员的利益矛盾与协调问题。路透社昨天发自硅谷核心城市旧金山的电稿就称，说芯片业内部人士都在爆料，
拜登为芯片资助设定的这个条款正在引发各种心痛后遗症，所谓 heartburn， 就是这样一种台积电式尴尬的真实的写照。